起来，咱起来，起来，先先石榴。哎呀，石榴最乖了。嗯，祝石榴节日快乐。石榴有石榴，你有那啥吗？你有情人吗？小石榴，你告诉我，你有情人吗？小石榴，你情人是谁？小石榴，过来，老四来，老四你过来，老四来。小石榴，你告诉你情人是谁？啊，石榴好了，小石榴，你告诉爸爸你的情人是谁？小石榴，好了啊，石榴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的情人是谁呀？小石榴，情人，石榴，你有情人吗？石榴，你告诉你情人是谁？啊，小石榴，跟你说话呢，你情人是谁？啊？石榴，你喜欢谁？石榴，你喜欢谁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这个小迷糊，这个小迷糊呀，啊！过来，小迷糊，过来！你他妈是不是疯了？你他妈欺负小狗！来，石榴，跟你的情人，请献出你的吻。你情的一个吻，忽然打动我的心。看来，兄弟们，看来咱家小石榴真是被老四爱上了啊！兄弟们啊，老四真是喜欢石榴，要不说老四不能亲石榴。